各位同学，大家平安，我是学务长申永顺。马偕医学院创校到现在已经有7年的时间，在所有教职员同学们共同的努力之下，我们创建了一个非常有特色的一个书院教育的模式。所以在今年开始，在学校的师长们的努力之下，我们共同创建了叫做马偕医学院共学的这样一个制度。所以在下面的时间，申老师就特别跟各位来介绍什么叫做马偕共学园。什么是马偕共学园呢？简单来讲，它就是一个为同学在校期间，在专业课程之外所参与的活动跟课程一个学习历程的认证的制度。就好像我们同学在系里面修了128学分以上，那我们可以拿到一个毕业证书。而我们在课外活动所参与的这些活动啊、课程呢，我们也有一些我们学习的过程。可不可以把这些学习的过程也把它记录下来，并成有一个认证的制度，好叫未来我们在毕业之后，我们的关心我们的人，不管是长官、师长跟同学、朋友，他们可以知道我们在马偕医学院除了在课程内学习到的专业知识外，我们在课外活动我们做的哪些努力跟成就呢？这就是简单的马偕共学的定义。什么时候开始推动呢？我们从去年开始在酝酿。这个制度成熟以后，我们就决定在这个学期，也就是104学年度的第一个学期，我们就开始推动了。所以呢，在这个学期开始，大家就可以透过这个学习认证的制度，上网登录学习，而这样的 credit， 这样的一个认证的点数，就可以一直累积到大家到毕业为止。那么谁可以来参加？当然，我们是以整个学校来当做共学推动的范围。任何一位，不管你是在校内或是在外实习的同学，也不管你是大学部或是研究生，通通可以有资格来参加这个马偕共学的活动。那么，这个活动的目标是什么呢？就是为了要落实我们一直在强调的书院教育的一个精神。所以，这个书院教育的精神也是我们马偕医学院很重要的办学的理念。我们透过马偕共学这个推动的策略，经由学生我们住宿在校园当中一起来达成共享、共识跟共治的一个校园的目标。申老师常跟各位分享的就是 One Campus, One Family， 是一个校园，也是一个共同的家庭。那在这个家庭当中，我们鼓励同学积极来参与各类多元的课外活动跟课程，培养我们自己成为一个术德兼备、身心灵平衡的一个马偕人。我们有一个更好的装备，我们就未来在职场、在医院里面就可以提供给我们的病人更好的服务。推动的原则是什么呢？在推动的初期，尤其在这1-2年当中，我们还在试办当中，所以我们还在累积经验。所以我们希望是透过一个试行的方式，我们没有强迫大家一定要参加，而且呢，跟毕业门槛是没有关系的。所以对同学来讲，自我期许，在这样一个学习的架构当中，我希望达到一个怎么样课外活动参与的马偕人，而且它不是竞争型的啊。那虽然在一开始的时候，教务长左老师他特别透过他的计划，要来提供给我们一个这个认证的一个诱因。那也会举办一些奖励的活动，但基本上我们是一个非竞争型的。那在这个制度之下，各位所参与的每一个在被认证过的活动跟课程之后，那我们都会来提供一个认证的点数。在毕业前夕呢，我们就来做结算。结算以后呢，那如果超过我们一定这个门槛的这个标准的话，我们就会来颁这个认证的证书。未来在密职的时候、找工作的时候，就可以跟你的老板、跟你的长官提供我在课外活动参加的一个佐证的资料。学校是怎么样来推动这个马偕共学的呢？第一个，我们在校级成立一个马偕共学规划跟推动的一个委员会。那这个委员会我们召开了非常多的一个工作的会议。之后呢，我们把这个马偕共学的活动的实施细则呢，把它定出来，并且在整个校园的学校的首页里面，我们也建置了马偕共学的资讯网页。那在这个资讯网页当中，未来大家就可以上网提供报名、
每一个单位，教学单位也好，行政单位也好，在规划或是要办这些活动的时候呢，就会在 portal 上面来公告，让大家呢自由来做报名。那么大家参加完这些活动以后，那主办单位就经过大家的签到单或是学习的资料认可之后呢，就会帮大家在网络上呢就点选，那各位呢就取得这个认证的点数了。那教务长呢，他们在教务处也会在活动初期规划一些奖励的措施，来鼓励各位同学来参与。就我知道，教务长那边将会提供这学期前20名的同学有一个奖励的制度大家千万不要错过了那马偕共学园的教育的内涵是什么呢？我们透过我们这个4个面向的教育构面就是所谓的生命、生态、跟生涯跟生活这4个面向成为马偕共学的主要的教育的架构。生命的部分呢，就是我们需要孕育关怀弱势的人文情怀。在生态的部分是参与地球环境的生态的关怀。生来这个部分呢，在专业上就是扎根装备坚实的医学专业知识，在生活的层面上面是培养积极热情的利他的价值这4大构面。那这是在学校的这个网页里面的左下角有我们马偕共学园特别在资讯中心杨主任领导之下，把内容都已经建构起来了。那一进网页以后，大家马上会看到的是这个马偕共学的架构，在整个组织的编制上面是由主任秘书，目前是卓文龙卓老师担任执行长，在全人教育中心蔡碧华蔡主任当做执行的秘书。那就在生命、生态、生涯跟生活的这4大构面之下，我们有4闸，也就是生命这个部分是全人教育中心的主任来当做生命长，总务长呢当做生态长，教务长叫生涯长。那我学务长我呢就是生活长。那在每一个构面之下，我们有组织的单位还有团队，然后一起来举办不同的活动。好，那再往下看，你会发现我们有大概110个过去我们在学校里面我们曾经举办的，或是未来将来要举办的这些课程跟活动。换句话说，我们是把过去6年来全校的师生所共同发展出来的这些课外活动跟课程，我们做了一个统整，并且按照不同的编码的方式，把它做一个非常系统化的、多元化的、课程化的一个安排。然后举一个例子，那比如说 A2 这个课程，我们的标题呢是利他服务类。那利他服务类呢，我们就有 A2之1社区服务学习。A2之2这个部分是弱势关怀服务学习 ，A2之3是国际志工。所以呢，比如说A2之1之2有3支课，我过去安夏贝同学还有很多同学去参与3支单亲或是弱势孩童的课业辅导这个活动，我们做每一个活动类似像这样子，我会把它编写成一个课程或是活动的一个课纲。在这里面有我们课程的举办的时间、基本的要素、核心能力，还有内容的概述，还有认证的一个指标跟点数。以这样一个来讲的话，如果你参与了这个3支课伍的话呢，你就可以得到2点的认证。那在认证的话，我们也做了资源整合，所以你这边得到认证的话，一学期那个地方的核心能力也可以认可，它认证点数有2点。那如果你可以常常参加这些活动的话，你累积的点数就可以增加。这每一项的这个课程活动都有这样一个课程表，在网页上你都可以点选出来。你可以按照你自己的兴趣跟意愿去选择要不要去参加。再举一个例子，像西山这个是心理咨商中心一珍老师他们所推出来一个在渔人村电影欣赏的一个活动。那在这个活动当中，就会来跟大家讲，这个活动呢是认列马偕共学的点数是3点的。如果你一起来参加，一起参与讨论，符合他们的规定的话，就可以得到3点，并且呢，这个活动也可以符合1学期核心能力的一个认证那这个就是马偕共学园跟我们各个学系资源整合一个很好的范例。那诸如此类，未来不同的活动就会随时间会去做公告，那大家真的可以鼓励大家一起来做参加。以上就是申老师跟各位介绍的马偕共学园，我们的目的、推动的方式，如何取得这些学习的认证。
青春不要留白，凡走过的一定要留下痕迹。我们一起生长在马街这个大家庭当中，鼓励大家一起在马街共学里面过一个愉快的生活，让我们专业充实，生活愉快，在这个校园当中留下美好的回忆。祝福大家，要参加哦！